五月中旬开始，北京气温快速回升。据专家介绍，从13日开始，北京五天滑动平均气温已经稳定超过22摄氏度，达到气象学上的入夏标准。北京气象台预计，22日北京最高气温有可能达到35摄氏度，将是今年以来北京首个高温日。气象部门预计，周五夜间到周六白天，北京将出现一次降雨过程，最高气温会降至25摄氏度左右。专家表示，初夏时节温度波动大，提醒广大市民密切关注天气变化。